行，带下货。说完了。跟我打，挖拱，挖拱。是。哎呀！吓死我了！他居然升了，我没想到啊！升的快呀，刀锋啊！好，这怎么自动攻击了呢？人儿没了。我来帮你一下，那刀锋像个精神病似的，我的线控在这里他不吃，跑去野区干扰我们家梦魇儿。小伙子，这梦魇你都敢干扰我，我看你是真是不想活了。这也不行啊，当我滚起来那一瞬间，你就注定会死在求名山上。你给我回来，你居然敢 A 我，我没想到啊。你说你去野区野他干嘛？哎！不过如此，先来个小反甲，整一个皮孩，要小心，兵线还没进来，漂亮。我们已经有点无敌了啊！呀，没补着。哎呀，有碰撞体积，别挡刀，你从现在开始一个刀你也别补。你只要补刀，不好意思，待下户了。往哪藏？他跟我藏起，他跟我藏起来了，还藏起来了。哎呀，我的炮车，越打
梦岩指定乐意干这件事儿，你看着的吧，他百分之百乐意来。我让他来，他肯定来。你给我死！因为这刀锋前期恶心他，你知道吗？他指定乐意干这件事儿，我让他来，他肯定来。还在呀！打个眼儿来，你要把他塔都拆没呀？对，俺俩别让他吃经验啊！俺俩在这堵着他。哎呀我，他直接把这塔给挠没了。行啊，我回家反甲得了。那反甲直接能除，我就给他除了吧。他直接从零层一直给挠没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得下去去杀一杀这卡莎跟这火蓝，这两个英雄是比较克我们的啊。走，俺们去下路啊，刷一刷这火蓝呀，这有双 buff， 嗯，啊这二速还呀，为啥他没动啊？小伙子，我是发现你是真是不知道死的怎么写啊，你这是。还有你呀，你明白死的怎么写吗？看来你不知道，看来你不明白，那我得让你明白明白了，这我得让你知道知道了。你既然不知道死的怎么写的话，那我就告诉你，死长什么样子，就长你这个样子。怎么才猜这么点儿啊？你给我死！他去上路杀刀锋的了。我一寻思就是，你能打过那刀锋吗？还能打过，还行。下路也拆没了，下路拆完，我们再去中路拆。我们走到哪拆到哪。死了吧，拆个中路一塔。你咋这么装呢？还有你呀、啊、是我一句点燃，每当我咕噜的时候，这个 BGM 就会响起。走，回上路。这中路塔皮也不让吃啊。
下当了，是吧？啊，这位置有眼儿。啊，原来这位置有眼儿。呀，这哪里来个蓝枪？跑得真快呀！哎，吃个塔皮，我们吃散路。好，火蓝。没事，这还有个卡莎呢。我是不是有红 buff？ 那还行啊。这不行，这打不死啊！我难受了，我难受了。哎，你挺能捡漏啊！刚才你咋不来呢？开我上路的场。回上路，这上路要没了，咱得先来个水银海了，对吧？完了，峡谷先锋要创了。我觉得峡谷先锋不应该才25块钱，他应该付出他相应的代价，他应该变成80到100块钱。怎么寂寞完自己死了呢？真是寂寞呀。走去下路找到这个火蓝，哼，跟我赛跑，知道我是谁吗？可以，又下当了，红 buff 刷了，我们就把红打了去。哇，卢仙好像有点无敌了呀，卢仙！哇，狂风之力卢仙，这什么玩意儿呢？哪来的这是？我死了！有小心！我拉草里打，省得一会儿这个蓝枪把我红给我抢了。是不是来了蓝枪？没来，去下路了。他以为这卢仙没有视野，其实这卢仙视野有都是。我怎么跑这儿来了呢？哎呦我！这个爆破不点了，我们直接逮下户上去吧。装。是不是装？装！算了，这不上了，这上容易死，拉倒吧，要没个多玩的吧。我想用同样的方法把这火蓝给杀了。算了，撤了，回家出个日炎去。跑的还是太慢了，这王八没有那无敌人跑得快呀、啊。
还得慢慢加速，195%移动速度加成，拉莫斯会缩卷成为球状，并不断加速。干嘛？我生气了，野我！居然敢野我！我不能接受。哦，好意呀、啊！我操，这卢仙，这卢仙的虚区怎么这么高啊？我也来把卢仙。哎呦，我这英雄伤害真挺高。现在都这么除吗？为了把卢仙，我下把。不出西兰刀了，那蓝也不够用啊。我先来个海妖，来完海妖再来个收集者。啊，咱也不出那破盾弓了，出什么盾弓？出盾弓哪有虚区？西兰刀加蓝很少，那咱也不出西兰刀了，出个那啥，出个那个